三十岁就往下掉了，三十岁就往下掉了，啊，或者有的人到四十岁，有的人掉的快，啊，是一个急降，有的人起来的时候掉的缓，掉的慢，啊，那个延续就久，啊，可是它的力量不大，那个高度往上的高度就慢慢降，慢慢降低，啊，所以我们练这个东西是希望增加那个高度，能量往上冲的高度，啊，增加高度，延缓它的下降，啊。